哎，你看啊，这书上啊，就写着李欢。这本古书里，只有这2个字是用汉字写的。没想到你居然跟1000多年前的古人名字相同啊！啊！哼，这个皇帝也叫李欢啊？哦，我呀不认识这书上的文字，所以我也不敢确定。但是我只看到书上有李欢这2个汉字。据我所知，在南北朝时期没有姓李的皇帝。如果说这个李欢是皇帝，那可能是时代搞错了。哦，我是用碳14来鉴定的，这年代不会有什么差错。如果说这皇帝不是叫李欢的话，那么这李欢也许跟这个太宗皇帝有些什么紧密的关联吧。李欢，莫非你是这个皇帝的后裔？伯父，这个李欢不一定是人名，也可能是地名了。白教授，你也帮我好好考究考究，看看我到底是不是有这个贵族的血统。好。李欢啊，李欢，你究竟是谁呀？这标志着城乡低保标准将和物价挂钩。实际给学生分明色。哎，看看这是什么？身份证，还有户口本。这是我兄弟叶波给办的。真成现代人了，真难看。是吗？我也觉得挺难看的，跟我本人差太远了。你这是在故意显摆你帅吗？你的精华都长到你这身臭皮囊上去了，所以心就跟大萝卜一样空。这么多钱，你又抢劫去了？抢什么劫啊？这是我赚的。又出卖色相？说什么呢？这是我赚的外快。外快这词儿你都会了，进步不小啊！我现在找到一个兼职，赚点外快。无论你是峰峰还是妙莲，在我心里都是一个人。我会好好照顾你的。李欢，无论如何，我都不可能喜欢你的。我相信你会喜欢我的，一定会。你别忘了，你杀了家业，还要杀我，我们本来就应该是仇人的。你到这儿来，是因为我可怜你，所以才让你住在这儿的。这就是我们的关系。你是要赶我走吗？等你可以养活自己以后，你就可以离开这儿了。喂，你好。对，我是。
大了，谢谢你啊。怎么了？谁欺负你了？发财了，我们发财了！什么事儿啊？我的小说在网上的点击率排到第3名，我有3万块钱了！真的呀？太好了！太棒了！我跟他们说，让他们把钱打到我们那张共同的卡上。夫妻共同赚钱养家。少废话，谁是你老婆？我们就是合伙的关系。我们是不是应该庆祝一下呢？好啊，我们已经好久没有庆祝了。怎么了？你这是怎么了？啊，没事。让我看看，我看看。天哪！我真的没事，只是一点小伤。怎么搞的？你一个皇上，跑这来当打工仔，当什么武术替身啊？你又不露脸，火的都是那些明星。那有什么关系啊？我现在精神好着呢，你再让我打几份工，我都愿意。你干嘛那么拼呢？你现在不是有外快赚吗？外快又不是天天都有的。那你那几个小时就能挣1万块钱，那是什么工作啊？不好说，反正就是给他看看东西。具体什么情况，哎，我带你去看看吧。啊？走。哎。这里阴森森的，连个人影都没有，我们还是走吧。哎，回来，走。别拉着我，我拉着你。哎呀，你干嘛？视网膜虹膜辨识，高科技啊！这个眼镜好神奇的，我回皇宫的时候，我一定要安一个，再也不怕刺客了。这是干嘛的呀？不是007的老巢吧007是谁啊？你跟他很熟吗？哼，也是一小公狗，有空介绍给你认识。你要带我去哪儿啊？不用怕。过来。
这不是你的龙？你看这是什么？这不是冯昭仪的金钗吗？以前不觉得美，今天怎么看起来这么美呀？你把我打入冷宫的时候，我就是用它向郭公公换了一车炭。你看这本书，上面记载着我的一些事情。宫闱秘史，你的艳史。上面不单记载着我的事情，还有你和家业。不会有禅房那段吧？明明就像昨天才发生的事情，却足足过去了1000多年。你别怕，我怎么可能杀你呢？别害怕，别害怕。要不，你把我杀了吧。难道我闲得蛋疼要杀你？我又不是暴君。峰峰，我带你来，是想让你知道书中的内容。书里边说，我在莲花山是非正常死亡。书中记载，我从莲花山消失之后，皇宫大乱，他们把我的衣冠变成衣冠冢埋葬，那些都是随葬品。1个月之后，朕的皇宫遭到了屠杀，天下改朝换代。我上学的时候历史学的挺好的呀，你说的这些都没有记载啊。峰峰，我一直都想回到我的那个世界，但我知道，我根本回不去了。我们离开这儿吧。李焕，原来你的外快就是叶波的父亲叶佩给你的。他也是叶家的父亲，他找我做什么顾问，反正就是每个月来这会所一次，让我给他做什么鉴定。我在网上查过，这个叶氏集团做的是国际文物生意，在美国拥有世界最大的拍卖行。我就说嘛，这国土文物怎么会在他私人的地下室里？他父亲可不简单啊。哎，
那个叫什么考什么古什么专家，那个老白，你们这儿叫教授。他一看就是个盗墓贼，你说他们是不是在做违法的事情啊？自古以来，鸟为食亡，人为财死，不违法怎么挣大钱啊？哎，你说的那个书，你怎么没让我看看啊？那本书是用极其罕见的文字写成的，到了唐朝就消失了。不给你看，也是因为你看不懂。哦，原来叶佩找你，就是为了这本书啊。叶先生看到李欢二字非常怀疑，但他不确定是人名还是什么其他的。我就跟他说，我也看不懂那些文字。如果碳14鉴定没错的话，你应该是北魏时期的皇帝。哎，那你怎么姓李呢？折腾这么长时间了，饿死我了。说好了要庆祝我拿稿费，你拿身份证，开动吧。哎，先等等。还等谁呢？这一桌子菜等得了吗？哎，一会儿你就知道是谁了。你不是想知道我叫什么名字吗？我其实不叫李欢。我的祖母23岁就守寡了。哎，大哥，你叫不叫李欢，跟你祖母守寡有个屁关系啊！我的父皇11岁继位，按照我们国家的规定，太子继位，亲生母亲必须要死，所以父皇并不是祖母的亲生儿子。由于父皇还小，祖母就作为太后扶持父皇，一直辛劳，十分劳累。父皇长大后，他们因为权力的关系而发生了分歧。唉，历朝历代都是这样。祖母有个宠臣叫做李毅，经常秘密地出入宫廷。父皇知道后十分生气，借故将其杀死。祖母悲痛欲绝。后来我出生了，就给我起了个小名，叫做李欢。想必那个时候你的父亲早已去世了吧？周围的旧臣也遣散的差不多了吧？是，我以前也不知道自己小名的由来，后来长大后，隐隐猜测出来的。哎呀，在历史上，为了争夺皇位，家人之间互相残杀，屡见不鲜。你不是第一个，也不是最后一个。我估计祖母正是因为此事怀恨在心，后来借机将父皇杀害了。我5岁继位，亲政前一直由太后把持朝政，鞠躬尽瘁。我每次看到她都觉得她非常辛劳，所以我从小就对她十分的孝敬和尊崇，哪怕是后来我长大成人之后，得知此事，也不敢对太后有丝毫的不满。原来李欢这个名字是为了太后纪念她相好而取的。太后也太长情了吧？哎，那你究竟叫什么名字啊？袁弘。袁弘？那不是北魏时期的那个孝文帝吗？历史上说孝文帝叫拓跋宏，也叫袁弘。朕就是后来史书上记载的孝文帝，汉名袁弘，鲜卑名拓跋宏。哦。我去接个人。我一直想问你，你怎么总管我叫三王爷？就要了你的命！你要我命还是要我命根子啊？你先……你要知道，他是叶家，不是家业。
是擦肩而过真心的人，回忆还残存。我们缘定今生，情分确定在了前生，用痴心等待和你再走一程，也不负我的真。